好，弟兄姊妹平安。我们这个春令营二十届的春令营快结束了啊，这个时间真快啊。这个感谢主，我们今天有陆家牧师给我们这么美好的分享。那我们这一天在主带里面有很好的小组的讨论，所以我们今天最后一张信息，我会给大家分享陆家福音第十五章一段经文。那么路加福音第十五章讲了三个比喻啊，弟兄姊妹，如果你这个读过路加福音第十五章，你都会知道三个比喻都是丢失的比喻和寻找回来的比喻。那么第一个啊，一个人丢失了羊，说耶稣说，当一个人丢失了羊的时候呢，他就会放下那九十九只羊，把那一只羊找回来啊，把那羊找回来。那么第二是一个人丢失了钱。那么当丢失钱的时候呢，也会把它找回来。那我们今天看的是第三段啊，第三段经文，我们在路加福音第十五章，我们一起来看啊，我们的把经文打出来啊，我这个经文我们已经打到上面了啊，打到上面了。这段经文写到一个浪子的比喻，我们大家都很熟啊，浪子比喻。在读浪子比喻的之前啊，我要跟大家看一幅画，大家来看一幅画。那么这幅画呢是罗勃朗的作品，大家知道罗勃朗吗？荷兰的一个很伟大的画家。那么当然他是当年是继米开朗基罗达芬奇之后的一个伟大的画家。那么这个罗勃朗呢画了一个浪子回头的这本书这幅画。这幅画展览在俄罗斯的东宫知道我在圣彼得堡的东宫。在1999年为了纪念我在俄罗斯坐牢20周年，我去了俄罗斯参观了东宫。到东宫的时候，这个东宫呢是不容易进去的啊，排队有3点钟去排队。东宫有多少作品呢？大概说1分钟看一件可以看一年，全世界仅次于卢浮宫的第二个著名的艺术宫殿。那么这幅画是东宫的镇馆之宝。东宫的至管之宝，它描写的是一个圣经的题材，在路加福音第十五章的浪子回头的比喻的故事。那天我走到那里的时候，在这幅画前面站了大概半个小时，我看了三个中国的这个参观的团队过去，那个解说员就胡说一气。我当时就第一本圣经我就送给了一个解说员，我说请你看一看历史的原意。那么第二本我就没有了，我就带了一本圣经。那么第三我更没有了，但是我就觉得他怎么能乱讲呢？圣经讲得很清楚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这段经文啊，看这段经文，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，在路加福音的第十五章。那么耶稣说，一个人有两个儿子，小儿子对父亲说，父亲，请你把我应得的家业分给我。他父亲就把产业分给他们。那么过了不多几日，小儿子就把他一切所有的都收拾起来往远方去了，在那里任意放荡浪费资财，既耗尽了一切所有的，又遇见那地方大遭饥荒，就穷苦起来，于是去投靠那地方的一个人。那天那人打发他去田里放猪，他恨不得拿猪所吃的豆荚来充饥，也没有人给他。他醒悟过来说，我父亲有多少的故宫啊，口粮有余，我倒要在这里饿死吗？我要起来到我父亲那里去，向他说，父亲，我得罪了天，我得罪了你，从今以后我不配成为你的儿子，把我当作一个故宫吧。于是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，相离还远，父亲看见动了慈心，跑去抱住他的颈项，连连的与他亲嘴。儿子说，父亲，我得罪了天，又得罪了你，从今以后我不配为你的儿子。父亲却吩咐仆人说，把那上好的袍子盔拿给他穿，把戒指戴在他的指头上，把鞋穿在他的脚上，把那肥牛犊牵来宰了，我们可以吃喝快乐，因为我这个儿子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。于是他们就快乐起来。在后面我们就不看了，我们就看这段就可以。我们看到这里一个父亲和儿子的故事，我们都知道这个故事象征着上帝与我们的关系象征与我们的关系。当我们讲到这个核心的时候，神来到这个世界上，道成肉身，成为人的样式，他的最大的表现就是爱，就是爱。基督教的核心也是爱。你说圣经这么多，
那么核心在哪里？约翰福音三章十六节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神爱我们，所以你来到教会啊，你会听这个爱听的是非常的正常的，甚至都有些泛滥啊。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啊，弟兄姊妹彼此相爱，我们讲的都是爱，我们觉得好像很烦有的时候。可是你想一想，这个世界哪个宗教讲爱？只有基督教。你听过释迦牟尼，佛教说释迦牟尼爱你吗？听过阎王爷爱你吗？他来说阎王爷爱你，你就远一点，你别爱我，对不对？你听过说穆罕默德爱你吗？没有的。但是你会听过说耶稣爱你，因为没有一个人为你舍命，释迦牟尼没有为你舍命，孔子没有为你舍命，穆罕默德没有为你舍命，李洪志更不会为你舍命。那么谁为我们舍命呢？耶稣基督为我们舍命。圣经说神的爱是在十字架上表现出来的，是在基督的死中表现出来的，因为这是一个爱的最高的表现。我有一个父亲，我的父亲一生没说过，他对我没说过一句儿子我爱你。我们这代的人呢，很难从父亲这个口中听到我爱你这句话。我们那个时候哪有这种教导啊，父亲就像刚才顾家顾师讲他的外祖父一样，那在家里边没有信主之前是那样一个人，信主以后变为一个人。那么信主以后我们就特别讲爱，你像今天我一天少讲一个爱都会惹得不高兴，你知道吗？女儿要对的是啊，女儿我爱你啊，他理不理你不知道啊，这个儿子我要爱你，妻子我要爱你，一天说多少遍啊，说了多少遍你还不见得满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这样说，我们那个时候的父亲真好当啊，回到家里眼睛一扭撒腿就跑。我记得有一年我父亲过七十大寿啊，不是七十大，六十大寿，六十大寿的时候他的孙子已经一群了，我父亲生了七个孩子，我是老五，感谢主他又生四个就没我什么事儿，他生七个。那么我的二哥的女儿很小，那天是五岁不六岁啊，五六岁，就小孩子嘛，就不太懂得大人的礼节。我们为父亲过生日庆生日的时候坐着四桌，我们家四桌四十个人在一起，我这个侄女就跑到我的爸爸跟前说，爷爷你爱我奶奶吗？我这个月就像个炸弹就炸了，大家都吓傻，谁不敢吱声。他的爸爸妈妈头低得很低，我不敢看我爸爸的眼色，我爸爸的眼色，我是作家，我要观察的，你知道吗？作家就是要观察你的脸色嘛，好写出作品了嘛。我就看我爸爸怎么回答，我爸爸的脸红的，哎呀，那个真的从来没看到那么紧过。他也不能不骂孙女，你知道吗？孙女太小，要儿子那不得了。后来他想了想，他就对他的孙女说了一句话，说我们这一代人那个字儿不是放在嘴上，是放在心里。啊，精彩！他这代人不精彩，他真的放在心里。他到那时候都没说我们那代人的爱，他说那个字儿。你听明白没有？这个爱是出不了口的，在我们中国大陆，爱是小资情调，爱是资产阶级、无产阶级，我们讲的就是斗争，对不对？与天奋斗，其乐无穷；与地奋斗，其乐无穷；与人奋斗，其乐无穷。我们就斗斗斗。毛主席说：“十亿人民不斗行了，十年就来一次。”我告诉你，文化大革命，这个文化在我们里边。我记得小的时候，我爸爸给我妈妈写一封信，他去武器干校劳改，写一封信，在牛棚里写一封信。我妈妈是我妈咪在洗衣服，说你爸来信了，去读一下。我洗衣服手湿的，我说你爸爸写你的信，我怎么能看？那时候我已经懂得什么叫爱情了。爸爸说读吧读吧，没有关系，你爸没什么秘密。我一读真有秘密啊，里边有爱情的话，对我妈妈对我们的思念，怎么说的？玉茹，我妈妈叫玉茹啊，离家远了，离毛主席革命路线更近了。脸晒黑了，终于毛主席的红心更红了。你们读过这种情书？那个年代的情书。今天我要这样写给我太太，我太太就回去就训我一顿，神经病啊，你知道吗？你有话直说。我妈妈很理解，我妈妈说那信都好多人看过，看守也看过，领导也审查过，
我知道你爸爸想我干就完了。你看，哎，那个人爱情好像不太放在嘴上的，可是我们成为上帝的儿女，我们的爱情是放在嘴上的，我们对基督的爱，我们对弟兄姊妹的爱，我们是放在嘴上的。我们常常说我爱你，我觉得这个词真的是世界最美的词。我昨天礼拜五讲个见证，你们可能听到了，这个师母的我儿子的父亲了，他不是我亲生的，我儿子的父亲，他临死的时候，他们晚上那天说了一句话，是我爱你，临睡之前。所以他们一生虽然人走没遗憾，你想这句话多么重要，弟兄姊妹，尤其做弟兄的，经常在家里多说几句我爱你，没什么关系，你要多说我爱你，就少花钱啊。你不仅少花钱，还懂得喜悦。你花了钱，你不说那句话，钱也白花了。他心中就说：“是，这是有道理。”我们在这经文中看到非常奇妙的一个比喻，我在这个经文把它分了四段。我今天我分四段来讲，每一段都不长。那么这段经文分四个层次，第一个层次，小儿子从父亲手中拿到了财产，却远离了父亲的面。远离了父亲的面，这个我给他起个名叫做给予与疏离。这个小儿子他长大了，他想过自己的生活，他要自由，因为父亲对他的管辖太严重。那么他要自己的财产，他就对父亲说，父亲，请把你我应得的财产给我，分给我，应得的。按照犹太人的规定，不管多少孩子，长子拿双份，其他的孩子才能分，因为有延续家族企业的发展。小儿子他要自由，他要能远离父亲。我们人长大了都是这样的，我们要远离父亲，过自己想过的生活。我小的时候就是这样的，我18岁离开家，再也没有回去再也没有回去。而且我是觉得好儿女要志在四方的，我父亲也支持我，也不是反对。这个小儿子，我跟你讲，他离开的时候，他的父亲也没有反对他。他说把我应得的家业分给我，于是他父亲就把他的家业分给了他。我最近我女儿谈了个恋爱，我不太同意啊，不太同意。那我的女儿就给我举浪子回头的故事。有一天我们家庭礼拜六领完圣餐了，而女儿说，爸爸可不可以提意见我说可以啊。他就说你不同意我这个男朋友，然后你说如果我跟他结婚，你什么都不给我，你这不符合圣经吗？我说圣经哪说要给啊？他就举着路加福音的事。他说：“你看那个儿子说，父亲把我当得的家业分给我，他就全给了。”我说：“那是圣经，那不是我，那是天父的形象，我不会给你。”刚才那个弟兄，小弟兄讲，他要信主，他的爸爸就不给学费。我说但是我会像那个父亲一样。这个门永远为你敞开，什么时候回来我什么时候拥抱你，走了没钱。哎呀，这个我们好像跟上帝的爱不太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上帝找我就给了给了。所以我当时跟他谈的时候，他就明白说，哎，这个父亲爱他，但是我们没有天父那样的全然爱，我们达不到的。因为我知道明显你要走弯路，你跌到坑里边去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那个人不信主，你怎么能跟他谈恋爱，对不对？我就不同意，他不是中国人，不是中国没关系的。孩子大了，为什么我用圣经例子来，你是牧师吧，你按照圣经原则去做吧。我说我的爱跟这个父亲一点都不觉得对这个完全一样，但是走了我不给钱。我觉得美国人跟中国人不太一样。我有一个朋友，我太太的朋友，他的女儿那年是19岁，认识一个嬉皮，那个年代认识一个嬉皮，60年代吧，是吧？嬉皮。那么这个嬉皮呢，留着很怪的头发来到家里，他的父亲是牧师，他的父亲说，女儿，我是牧师，你把一个男朋友带在家里，没有婚姻关系，你们要住在一起是不可以的，绝对不可以。这个女儿说，好，那今天我们可以不住在一起，我的男朋友住上房，男朋友住上。第二天早上，两个人，女儿对父亲说：“父亲，我要离开你了，我跟他要去走闯天下去。”他父亲说：“那你们去哪里呢？”说：“
我们也不知道去哪里，反正我就要跟他走，你把开车把我们送到高速公路就可以了。这个父亲含着眼泪开车带着女儿和她的男朋友到了高速公路，停在路边，这两人就这样堵车，车一个车停下来，两人上了车，远离了父亲。这个父亲在那趴在方向盘上哭了一个小时。今天的孩子都要自由啊，都要自由。三年以后，女儿回来了，男朋友已经不见了，她带着一身的伤痕回来。父亲打开家门，接纳她，拥抱她。这个女儿在屋里一个人待了三天没有出来，没有吃，没有喝。第三天出来，变成一个新的人，跟他父亲说：“父亲，我懂了，我知道你是多爱我，我知道这个家对我来说多么重要。我不仅要回家，我懂了，我要去服侍主。”他去读了神学院，后来去学了这个辅导，专门辅导这些孩子。我们今天有的可能孩子也到了听那阵儿快谈恋爱，有的到了大学，我们都怕我们的孩子走弯路，可是上帝允许他们走弯路，好像允许他们有一段时间离开自己。我今天也是很纠结呀、我最近被我女儿造次反以后，我很纠结，我很担心她怎么走。那最近我昨天晚上因为今天讲章，我就有点释放。我觉得好像你看这个父亲跟我们不太一样，他把财产都给他了，都给他了，给他自由。今天有一个姐妹问我，上帝为什么要允许我们走一些弯路呢？上帝为什么允许我们要经历苦难呢？我说自找的。他听着好像不太完美的答复，是不是自找的？苦难是自找的。当上帝创造人，人是完美的，上帝说是甚好的。可是人一定要吃那个智慧树的果子，让自己跟上帝一样的有智慧，所以人就远离了天父的面。从此以后，人类就开始走弯路了。圣经说，罪因为这一人进入世界，死就接踵而来。人类就在罪恶和死亡的捆绑下。但是上帝爱我们，他为我们预备救恩，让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来到我们中间，他替我们的罪付了死的代价，让我们今天可以重新回到阿爸父的怀抱。我们走了弯路，人类走了弯路，人也走了弯路，其实我也走了弯路。我八九年就逃了、我就离开我的父亲。我的父亲三个儿子都乖乖的听话，就唯有我不听话、你比如说我那三个哥哥，他们的婚姻都是我父亲安排的，他们虽然心里不太满意，但是不敢说 no。最后结婚以后，人家怎么样？一生幸福，生儿育女，夫妻相爱。我父亲也年轻，也给我安排一个，我十三岁给我安排一个。有一天，他跟他的老战友，朝鲜战场回来的一个教导员老战友喝酒，我们县委副书记，俩人喝高了，就副书记两个女儿，我们家四个儿子。父亲说：“哎呀，老张啊，这个他俩是老战友，我哥哥原来，我爸爸还原来他的领导。”说给我一个儿子，这个谁家我都不要，我就要你家儿子。我爸说你看谁好你就要，不过前两个已经订婚了啊，还剩两个，三哥就我。人家爸爸看我这个安哥拉不错，我觉得安哥拉就是他爸爸起的，安哥拉不错，我觉得这个孩子挺聪明，给我吧。那我就先给他们家生活条件比我们家好，他们家孩子少，我们家孩子多。我说行，挺好。大人原来明白不是给的意思，是要做驸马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我就不干了，我要走啊，要远走高飞的。我说跟你，我对我女朋友说，你要嫁给我可以，我们就离开家，我们就出去，否则他俩就拜拜。我甚至鼓励他去谈男朋友。我远离父亲，我父亲气的面子上过不去，就对我妈妈说：“这个孩子早晚出事儿。”告诉你，我再也不管他了。你看，这中国的父亲啊，结果八九年我被通缉的时候，我的通缉令上了中央电视台，我的父亲对我妈妈说：“你看怎么样？”20年前我就说过，他是先知。
他知道我有一天会出事。来到美国，我生病，特别想家，尤其想念父亲。我的父亲三十岁的时候得脾大肝硬化，肝切掉了四分之一，脾全部切掉。医生说他只能活5年。那么他活到现在，他现在91岁啊，身体还是很健康的，牙齿一个都没掉，一辈子没洗过牙，头发也一根不掉，虽然全白，头发都不掉，耳不聋，眼不花，还中风过。你看咱们这个老人了得吗？得过多少次大病？我有一次给他通电话，那时候我已经信主了，我跟他通电话就想告诉他我得癌症，千万不要告诉妈妈，我就跟他说得了一个很重的病。他就说你不要说了，我可能知道。我说千万别跟妈妈说。他说我知道，我不会说的。但是儿子啊，当年你父亲也得了很重的病啊，那么重，那个年代脾大肝硬化，把脾摘除，肝切掉四分之一，那个肋巴他那个刀疤是从上到下肋巴都切开，是苏联大夫给他手的术，在中苏友谊医院，在北京。所以他说我能够活到今天，也许你也能活过去，你不信上帝吗？你的上帝会保佑你。他说我也会保佑你，咱们家的遗传基因好，你死不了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个父亲对我话极大的一个安慰，他给我一个极大的安慰。我当时我就想上来传福音，这个父亲很难信主的，那个父亲。我的妈妈很快信主了，但是我爸爸就不信主。我妈咪说，哎呀，你看老四都信主了，现在都做牧师了，你说你不信主就不好意思了。牧师的爹不是基督徒，咱牧师在外边没面子。我爸说什么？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他走投无路了，我还有路可走。我是老革命，我爸爸1946年参加革命，1946年土改工作队的，他是高中生就直接就参加了革命。你想，这个老革命信主多难呢？结果有一年我的父亲中风，中风了，那是11年前中风了。我一家里打电话，家里没人接。我一打电话，有一天我侄女接的，我一接电话说怎么家里怎么没有人呢？他说都上医院了，我爷爷中风了。你谁呀？我说我是你叔叔啊。啊，他说惨了，就是瞒着你的。我说不了多嘛。那我就打到医院去，我打到医院去，我妈就哭啊，说儿子啊，你爸爸不会再醒了，你爹，我们都叫爹，你爹已经昏迷了，昏迷3个月了，脑袋出了很多的血，抽出去以后一直缓不过来，医生说不行了，植物人了。我就很后悔，为什么在他清楚的时候不给他传福音呢？我就非常的后悔。我就跟妈妈说，哎呀，咱们清楚的时候应该抓人紧给他传福音，他现在昏迷了听不懂了。我妈妈说那是谁敢呢？他一说他就发脾气，你知道他骂人的，老革命谁都当不下来嘛，你知道吗？那了得。我就后来我就说那我们祷告，那时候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都禁食，我们的主任牧师禁食42天为我的父亲祷告，我都没禁食那么久。祷告我就说妈妈，我们要为爸爸祷告，让他活过来。活过来的目的是为了让他听闻福音，信耶稣。我就打电话给我的妈妈，那时候电话费已经有电话卡了，就买个电话卡，隔一天打一次。我说圣经说两个人同心合意，无论求什么，神都成全。他说哪两个人呢？我说我和你啊，我是儿子，你是妻子，是他最爱的。我爸说怎么同心合意啊？我说你就拿着电话拉着他的手，我在这边祷告，你就阿门，就同心合意了。我妈妈那时候还没受洗呢，哪懂什么同心合意，就阿门。我没祷告，他就开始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祷告3个月，我父亲奇迹般的醒过来了，6个月过去。我跟你讲，弟兄姊妹，你不要觉得你有病了就是末日，不是的。我得过癌症也没有末日，我得过肾衰竭也没有末日，我父亲中风也不是末日，我们家的遗传基因就强。喜乐，知道吗？不在乎就过来了。那祷告醒了，说话大舌头，听不清楚。他跟我说了半天，我不知道说什么。我说你把电话给妈妈，那些我说妈，赶紧传福音。他醒了，现在这状态不能哪天又过去。我妈说不行，医生说他现在不能被刺激啊，他一刺激他，他一发火不又过去了吗？哎，这个事，中国人传福音多难的。结果过了大概有1个月，爸爸清楚了脑袋，说话也清楚了。我就打电话给他，你说我说了句什么话？我一打电话说，我说爹，我很想你。他那边都没声了。我说爹，我爱你。
一生中我第一次对我爹说我爱你，不是父亲先说的，是儿子先说，因为儿子认识了耶稣。儿子如果不认识耶稣也说不出来我说爹我爱你，他那边更没事儿。过一会儿说儿子你没事儿吧，他以为我说我没事儿，你病又复发了，我说没有，我病好了，你病发了。我说爹都80了，今天80了，信主吧。我最大的希望就是能信主，有一天我们全家不管经历多少苦难，我们可以在一起。爸爸想了半天说你给我找个牧师吧，我要受洗。啊，没学水就要受洗了。我搞这块，我说哈利路亚，哇，你怎么明白了？他说我早就明白，早就明白，面子过不去，革命了一生白干了，我成为基督徒早就明白。哎，我说爸爸你太可爱了，我爹你真好，你早就明白，你早不说，你把我们都气死了。我爸爸是在他80岁那年受洗的，那年陈瑞尊弟兄到中国清华大学讲学，那么他也牧会，也是牧师，我就打电话说到清华以后到我家来一下，给我家给他们实习。陈弟兄到我家给我们家20几口人讲一个小时的道，全家一起受洗。我跟你讲，这就是我父亲的功劳。我爸爸说我信主你们都得信，我当年革命你们也都得革命，因为我不想到天堂缺一个儿孙，都得信啊！你看这一家一个人信主全家得救，他就念结果呢，我有个侄女特别爱世界，也长得很美丽，老想当电影演员，哎，天天拿不了摩登。听说来个美国教授，想来看一眼美国教授什么样的。一进屋，他爷爷说：“找你了好几天找不到，啊，你也不来听到。行了，这水还热乎，牧师也在，现在就行。”我二侄女就受洗了，啊，感谢你看我的父亲多可爱，我伤了好多的心。最后我又把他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。我们家最后一对受洗的是我的三哥，我三哥是公安局的副局长，一个某市某省贵公安局的分局副局长，30岁的时候是副局长。那年我出事被通缉，他那时候前途无量，原来他是省委书记的秘书，结果呢就被缴了枪，枪就缴了，大家都同情他，也不是他的错，是他弟弟的错，但是没有办法，正确就是这样，因为怕他把枪被我偷走了，再出事儿。缴了枪，调到市局做调研员，处级调研员。让他管什么呢？管宗教。那时候我还没信，我还没受洗呢，我哥哥就管宗教，所以我哥接触基督教比我还早，就管宗教。89年开始管宗教，管到他退休。我说你逼不逼过？你在对谁说逼没逼过基督徒？他说我管3次教会，我不管家庭教会，没比不过。当然他没有受洗，因为他管宗教，管宗教的受洗就不能再管宗教。结果前年他退休到香港参加我们香港的特会，在香港的大海里面，我为他受洗，为他和我的嫂子一起受洗，好几百人在那里观看。我举起手说：“张伟弟兄，你愿接受耶稣基督做你救主吗？”哎，他跟我嫂子哭得一塌糊涂。他们一生因为我经历多少苦难，多少苦难，可是我这些哥哥们没有一个抱怨我一句，他们没抱怨应该，可是嫂子们也没有抱怨我一句。有一天我对三嫂说：“嫂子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你们过不上那种你们过去朋友们想象的那种生活。”嫂子说：“你是我的兄弟啊，兄弟，咱们教会的弟兄姊妹，兄弟，这个多好的一个称呼，里边有多丰富的内涵，不容易，弟兄姊妹，我这生来给我那么好一个家庭，没有一个抱怨一句，
前途被耽误多少。如果没有我，他们可能都做高官了，当然也可能坐牢了。所以也有的也是感谢我，因着我他们都得了拯救。没有坐牢，因为没有权利了，也没有贪污了，没有坐牢，也没有做官，但是活得堂堂正正的，是一个正直的人，都信了耶稣基督。所以我看到这个小儿子，他经历很多苦难，跟我一样。我们第二天我们看到他小儿子开始堕落放荡，堕落放荡。当他离开了父亲的面，他过一种自己的生活，自由自在，想怎么活就怎么活。你看圣经用了八个字，说他离开了家，到了出去以后，他就任意放荡，浪费资财，钱不是自己赚的，老爹给的，任意放荡，浪费资财，就囊括了这个孩子离开父亲以后的生活的一个全部的内容和写照。一个人离开父亲，离开父亲的管束，是得了自由，可他不见得真正懂得自由。一个风筝的天上飞，你看着是自由的，是因为它有根线牵在那人的手中。如果你把线剪断，这个风筝就没有自由。所以康德说，自由不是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自由乃是想不做什么就不做什么。有人说我信了耶稣基督就没有自由了，你看又要教会那么多的法律规定，又不许抽烟，不许喝酒，圣经没说不许抽烟，圣经说不许酗酒。但是你看基督还有抽烟的吗？我估计抽了二十多年的烟，信了主了，一信主了，主耶稣满足我。我跟你讲，烟不能满足我了，一信主了，对酒也不感兴趣了，对生命充满感兴趣，所以生命充满比喝酒还有尽头。我告诉你，所以你信了主了，你完全变为另外一个人。所以信了主了才有真正的自由。我们做基督徒的有一种自由，叫做不犯罪的自由。你可以吸毒，你有吸毒的自由，但是你没有不吸的自由，你吸了就被捆绑。你可以去赌博，你没有不赌的自由。我们多少人中国人在纽约在洛杉矶去赌博，倾家荡产，赌博你就没有不赌，因为这是罪，罪一沾上你他就不愿意松手，罪他就像个死，就像个毒钩就勾住你，他不会放手。所以自由是相对的，自由相对是在真理中才有绝对的自由，没有真理是没有自由。耶稣基督，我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到父神那里去。他是真理，如果不来到他的面前，我们不认识真理。我们看到这个孩子外出了以后就吃喝玩乐，挥霍无度，任意的放荡，彻底的迷失了，因为他有钱了，有钱了。可是这个人类开始在自由中开始堕落，我们就开始要寻找人生的方向。我当年我到北大的时候，觉得我太自由了，太好了，北京大学再也没有父亲在旁边唠叨了，我要干什么就干什么。那时候我是非常追求的一个学生，每一个没有一分钟停留下来追求，没有时间喝一杯咖啡向小资请教。我每天晚上我都去各种大的讲座去听，听完回来我就去看那个笔记，到图书馆里面到图书馆里面每一天都在读书。我一天不读三本书，我都觉得我浪费了这一天，就为了自己的前途理想去奋斗，甚至为了中国去奋斗。我们那代人确实有很大的理想，自由。八九年一被通缉，我被一个通缉令就给这个箍住了，我就变成了一个被通缉的通缉犯，从此没有自由，从此没有自由。一直到我认识耶稣基督，我才知道自由在哪里。自由在真理的里边，自由在基督里边，自由在我们生命的里边，不是在外边。环境的自由都不重要，环境的自由不能是一个真正的自由。今天中国大陆你看环境很自由了，想干嘛就干嘛，只要不反党就没事，想干什么就去干什么，骂谁都行，只要别骂这个九个常委七个常委就行，可以的，没问题。但是这个自由给中国人带来什么？我们今天看看中国人的形象，我们看看中国男人的形象，我们别说姐妹，就说我们男人的形象不太像男人了。尤其有地位有金钱的人确实不太像男人，他们没有丈夫的形象，没有父亲的形象，他们变成一种，我们都不说了，陆家牧师说不要说了，说一说畜生的名都侮辱人畜生。这太可怕了，这个形象
男人有钱就学坏，这个小子就是你要拿了父亲的钱就学坏，女人学坏就有钱。那不是我说的，人民日报等等啊，网络上都有的，就是如此嘛。所以自由是什么？自由是在真理里，在基督里面，这个小儿子终于花完了所有的钱，所有的钱他都花完了，没了。然后呢，又赶上那地方金融危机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个地方大遭饥荒，然后他怎么样呢？钱没了，钱是他唯一的支柱，钱就是他的理想。他有了父亲的钱，他可以那样做。然后当这个地方遇到饥荒的时候，他就没有本事来面对这个饥荒。我告诉你，我可以有本事面对饥荒的。我在山里的两年，没有货币流通，我也没有买任何的食物，我可以生存下去，这就是我的本事。我会抓动物，我会捕鱼，这个没有吃的，我也会来分配这个你的体力消耗。我告诉你，这都要学习的啊，要学习的。他也没这个本事，所以他就四处找工作，找不到，所以找到一个人，人家给他什么工作呢？让他去放猪。以色列人是不吃猪肉的，是不碰猪的，他们认为猪是肮脏的，他怎么能够碰猪呢？可以让他去放猪，他可以，就是他的做儿子的地位失去了，就变成一个悲惨的奴仆的地位，去给人放猪。本来他有儿子的地位，那么丰富的家产，那么好的父亲，他要离开，要寻求自己的自由，结果放猪去，放猪饿的就甚恨不得跟这个猪来抢食吃，那个抢猪吃的豆荚来吃。啊，在吃的时候，主人还不许他吃，因为猪养胖了可以卖钱，你养胖了就没有。不给他吃，你说这个地位可以到什么程度？对圣经写这个浪子的时候，就是我的一个写照。我当年在山里边藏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我谁都不如啊，谁都比我强。人农民还有个身份证，我啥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谁都可以欺负我，但是我都得去忍，我不能跟人打架。我要跟人打架会怎么样？你知道吗？送到派出所，人家没事，我就有事了，我事就大了。但是感谢主，神让我那几年学习了什么叫做忍耐，忍耐，只有在这里面来学习忍耐，所以现在能做牧师。如果那个不够没学好，怎么能做牧师？你今天教会的羊，你以为都是绵羊吗？都是头上长角、身上长刺的山羊。我告诉你，大陆的弟兄姊妹，山羊很多的，可是带着基督的爱去爱他。如果他刺了我了，没有关系，耶稣基督会安慰我，你们啊，弟兄们。所以你要没有那种忍耐，那几年的忍耐，那种苦难，你怎么能够学会去跟别人相处呢？所以这个是神的很好的功课。当这个人，这个孩子挺聪明的，他在那里想啊，说我为什么沦落今天的地步？我怎么沦落今天？我也在山里边想，我怎么搞成这个样子呢？我挺好的，原来。原来在县里面不错，就是混到省里，省里又混到北京去，混到北京去，我到哪儿我都觉得不错。我原来在县里我是差不多老大，那学生里面，然后到了省里我又觉得是差不多前几名。我现在到北京我就完了，到北大发现我们班我又是老大，这奇怪，老大总要做老大，结果呢，一被通缉，天之骄子啪跌到社会最底层，什么都不是了。见到人就给你带来麻烦，你像你带个萨斯的人，见到人人都躲你，就变那种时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突然觉得我怎么会到今天这个地步？像这个年轻人，我要回去，他立刻就聪明了。你知道他想什么？我要回家。他就想我怎么能到这个地步？我的父亲那么有钱，口粮有余，故宫无数，大房子都豪宅，我在这儿干嘛？给人家喂猪？我要回去。我要起来回去。人在悔改的时候，看第三个啊，悔改，悔改一回家，在悔改的时候，人首先心里面他是有一个思考的，这个思考的过程是一个痛苦的过程，是个否定自我的过程。如果不能否定自我，我们就不能走下一步的新的道路，不可能的。他在否定了自己，他说我要回去对我父亲说，父亲，我得罪了天，又得罪了你。从此以后不要把我当做儿子，你把我当故宫就好了。给父亲做故宫总比给这个放猪的做故宫好，因为父亲是慈爱的，所以他懂了。然后第四点，你看他立刻就起来，他就起来就回家了。
圣经告诉我们，你看我们这段经文，我们大家看，告诉我们说，他醒悟过来就说，我父亲多少的故宫啊，于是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，相离很远，他父亲看见就动了慈心，跑去抱了他的颈项，连连的与他亲嘴。这个动作你能看到这一连串的动词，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，相离很远，父亲看见，谁先看见的？父亲先看见他的，就说明那个父亲当他离开家以后，每一天都站在了家里的大树下边，盼望着儿子回来，看着他，等着他。所以父亲的眼睛好，儿子眼睛好，儿子眼睛，父亲已经老眼昏花了，但是儿子在父亲的心中是何等的重要。他很远看到那人影，他相信那个就是他的儿子回来了。走的时候啊，意气风发，那、带着金钱，回来的时候啊，破衣烂衫，衣裳褴褛，灰头土脸，回来，你看到没有？回来以后，父亲怎么样了？父亲就动了慈心，跑过去抱住他的颈项，连连的与他亲嘴，一连串的动词，表现着天父上帝急切的等待着我们回家，明白？我就想这个父亲真的是慈爱，儿子把他的财产全浪费光，回来他没有批评他一句，要是我得说怎么样，吃尽苦头了吧，不撞南墙不回头，早就说过，人这父亲没什么都没讲，与他连连亲嘴，这小子天天吃猪食都没有刷牙，嘴的什么味道，父亲还给他亲嘴，知道吗？多肮脏的，可是父亲不嫌弃，我们真的做不到，这个是天父的形象，是天父的形象。可是儿子有个态度，什么态度？父亲，我得罪了天，又得罪了你，从今以后我不配称为你的儿子。我当我读这句话我很感动，我觉得这个孩子太可爱了，他知道错。我们人生都会偏行己路，都会偏离上帝的路，我们错了，只要我们愿意悔改回来，你们哈利路亚，我们就能够得到上帝的赦免。结果他的父亲说了一句特别著名的话，他的父亲你看他说，我们再往下看啊，父亲吩咐人说，把他上好的袍子拿来给他穿，把戒指戴他的指头上，把鞋穿在脚上，这都是做主人的儿子地位才有的东西。仆人不穿长袍子的，仆人是不戴戒指的，要工作，仆人是不穿鞋的。以色列的当时不是把这肥牛犊牵来宰了，我们可以吃喝快乐，因为我这个儿子是死而复活，失而又得的，他们就快乐起来。阿利路亚！我当我读到这段故事的时候，我深深的感动啊，我深深的感动。我想到了一个父亲的故事。那一年我在南加州，我参加一个特会，一个美国的讲员在讲的故事，我特别感动，也是一个父亲和儿子的故事。他说这个父亲有一个很富有的父亲，非常之富有，他不仅富有，他也是一个艺术家，他有很多的收藏啊，收藏很多的古董，金钱无数。他就唯一的一个儿子，儿子也很懂艺术，那么他培养着儿子很好的儿子，没有像一个浪子。可是儿子也想离开父亲，他长大了，大学毕业了，他也当兵去，他的父亲就反对他当兵，可是他还是要去，最后父亲同意了，他去当兵，就去了越南战场。没有想到在越南待了三年，打死了，牺牲了，这个父亲就凄凄惨惨了，就这么一个儿子死了，他的产业给谁了？他的盼望在哪里呢？哎呀，老人呐，以泪洗面。结果有一天，家里来了一个年轻人，敲开他的门，他一打开，是他儿子的战友。这儿子的战友拿着一个这个巨幅的画像，是他儿子的画像。这个战友呢，跟他儿子一样喜欢艺术，是个业余画家，就根据他儿子的音容笑貌，就画了他儿子的画像，就送给他的父亲，说我来看你，你的儿子是为了救一个越南小女孩子被地雷炸死，这个画像是我三年跟他在一起的生活，根据他的音容笑貌我画的，送给你作为纪念，就把我当做你的儿子吧。哎呀，老父亲看着儿子泪流纵横啊，
他就把这幅画像挂在家里的客厅的正中央。原来它的重量是一幅价值千万的名画，拿掉，金钱对老人来说不重要，儿子他的心目中是唯一的。挂上以后，每当家里有人来参观他的家，参观艺术品，他首先把这人带到儿子的面前，说：“你看，这是我的儿子，啊，你看他多好，多帅啊！他现在在天上，上帝那里，我就快跟他一起了。”我就快见到他了，见谁都说这番话。当然后来老人被主接走去世了，他留下了遗嘱，拍卖他所有的产业，所有的古董，所有的收藏全部要拍卖。那么大家从世界各地因为知道他某些收藏的名字，就来了，飞过来，飞到洛杉矶来准备了收藏老人的作品。那么在拍卖仪式开始的时候，第一个拍卖的是这幅儿子的画像。律师说，老人的遗嘱，如果这幅画像拍不出去，就不往下进行。啊，大家谁买你儿子干嘛？又不是我儿子。而且那画像巨大，谁家有那么大的画，那么大的房子挂儿子？开价$100,000，没有人买，$10,000，没人叫。这个最后开到$1,000，还有人叫，最后$100。因为没有那么大房子，谁买那么大房子干嘛？结果有一个人举手，这个人是他们家的园丁。这个年轻的园丁是跟他的孩子一起长大的，一个拉丁裔，在他家里一起长大的。这个园丁他觉得好丢人，我这朋友怎么没人要呢？你知道吗？他都没有房子住，他买这么大幅画，他往哪儿放？他也不知道。但他觉得很丢人的，100块钱他出得起，他就举手了。结果拍卖人说。$100，$100，$300，卖了。哇，他就拿着大画线，捧着大画线就回到座位回去了。大家松一口气说：“哎，终于障碍排除了，可以继续看老人的艺术品了。”这时候律师走到前面说：“我要宣布老人的遗嘱，拍卖结束。”那奇怪，说拍卖结束了，还没开始呢。老人说。谁拿了我的儿子，所有的财产一并送给他。哈利路亚。那天我听了，我特别特别的感动。你知道这故事象征着什么？那个父亲，那个儿子，就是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。谁有了他，谁就有他父亲的一切。圣经的哥罗西书说，天父上帝所有的丰富都有形有体的在他儿子耶稣基督的身上。如果我们相信了耶稣基督，上帝所有的丰富都通过他儿子来祝福，成为我们生命的祝福，我们会得到上帝的一切的祝福。你愿意吗？哈利路亚。我们来听诗歌这一生最美的祝福。这首诗歌告诉我们说，我们人生有高山有低谷，但是耶稣会伴我们同行。今天你来到这个营会，我们是第20届了，每一年一届，每一年都有很多的新朋友成为上帝儿女。过几年遇到他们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们的生命的丰盛，因为上帝所有的丰盛都通过耶稣基督赐给了我们。你们哈利路亚。今天你要做一个决定，在我们聚会的最后的时刻做一个决定，你愿不愿意得到这个祝福呢？你不需要付太大的代价，甚至$100你都不需要付，你是凭着信心，主耶稣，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哈利路亚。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可以。
轻轻画出你，你的恩典如晨曦，让我真实见到你。我听过生命，我用音符赞美你，你的美好使我今生颂扬你。Thank you.
一位姑娘，请到前面来。我在前面等你，还有没有？我一首歌，主耶稣，我今天就是凭着信心接受你，做我的救主。我就凭着信来到你面前，因为我要回家。我知道你是真的自由，有你才有真自由。还有没有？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感谢主。还有没有？还有哪一位？你的妻子在旁边鼓励你照顾到前面来，凭着信心到前面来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。你们，哈利路亚。赞美主耶稣，还有没有了？下一次什么时候见我不知道了，但是真的期待你们能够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生命的救主。我跟随主20多年了，主没有亏待过我，不管我去走过多少的艰难，我有他我都不怕，我有他我心里就有底儿。我知道他知道我前面的道路，他给我的苦难也是他给我的功课，是他给我的一个礼物，他让我经过这个苦难更加的成熟，更加的成长。还有没有？我最后一次呼召，你愿不愿在这个营会今天就走出来接受耶稣基督做你救主？还有没有？还有一位吗？感谢主。
把生命交给主，他们得到了一生最美的祝福。现在有诗歌说，将你最好的献给主，献你青春和力量，神悦纳你的奉献。我们来祷告，我说一句，你们跟我说一句，今天在上一面做一个绝志的祷告。当我们说的时候，圣灵就与我们同在，圣灵就是住进你的心中。我们一起来，亲爱的主耶稣基督，我感谢你，我感谢你，我赞美你，我赞美你。今天早晨，今天早晨，我打开心，我打开心，接受你，接受你，做我生命的救主，做我生命的救主。求你的宝血洗净我的罪，求你的宝血洗净我的罪，求你的圣灵来充满我，求你的圣灵来充满我，求你引导我走一生的道路，求你引导我走一生的道路，走平安喜乐的道路，走平安喜乐的道路，走丰盛生命的道路，走丰盛生命的道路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亲爱的主耶稣，我要向世界宣告，我向世界宣告，我不属于世界，我不属于世界，我属于上帝，我属于上帝，我是上帝的儿女。今天我回家了，今天我回家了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我愿一生一世，我愿一生一世跟随主耶稣，跟随主耶稣，侍奉主耶稣，侍奉主耶稣，荣耀主耶稣，荣耀主耶稣，绝不回头，绝不回头。以上的祷告，以上的祷告，是奉主耶稣基督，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，宝贵的圣名。阿门，阿门。